大家好，我叫 Martin 安，我十一岁，我是西班牙人，我会说西班牙语、德语、法语、英语和中文。我家有四口人，我的妈妈、爸爸、弟弟和我。我喜欢游泳、打网球和打篮球。我很喜欢热狗和披萨饼。我不喜欢吃沙拉。我喜欢喝咖啡和汽水。我不喜欢喝可乐。我很喜欢中餐和快餐。我喜欢绿色和蓝色。我不喜欢粉红色和红色。我喜欢戏剧和英文。我不喜欢体育和历史。谢谢大家。